今天要跟大家来分享，我也动了鼻中隔弯曲的手术。当然就要先来讲到为什么要动这个手术。其实我从小就有过敏、鼻塞导致的体力不济等等的情况，就是属于那种早上起床啊就会打喷嚏啊、流鼻水啊，然后甚至我掐住鼻子啊就会感到鼻子很胀，然后就可能会要开始打喷嚏的那种情况。那一直到30几岁的时候，才有耳鼻喉科的医生啊，他诊断之后，他告诉我说你是鼻中隔弯曲，而且他说你的弯曲算是蛮严重的。那个时候啊，他就有开一些长期处方签给我吃啊，鼻喷剂等等。然后这个状况持续了一段时间，等于是你有吃有用，没吃没用，有吃你就会睡得好一点。前阵子呢，大概在过年那个前后呢，我就看到一些 YouTube 在分享他们鼻中隔弯曲手术的经验，因此呢，就给了我一个动手术的勇气。我就预约门诊去挂号，那医生呢，把我的鼻孔撑开，大概看一下而已，连内视镜都不用做。他这样一看，他觉得你弯的蛮严重的。然后他也问我之前的一些治疗的经验哦，他知道我有曾经去做过这个睡眠检测，然后做过长期处方签的治疗，都没有什么太大的用途。他就说好吧，那我们就直接排时间动手术吧。这本来就是我预期想要的结果，但是还是有那么一点紧张。然后就开始问他关于手术的一些细节。这个医生告诉我呢，他会用的是全身麻醉。如果你去上网查资料，你会发现有全麻跟局部麻两种。他就有讲到全身麻醉会比较好处理，你的那种不舒服的感觉会减轻。但是说真的，我人生中还没有全身麻醉的记忆跟印象，所以呢，我就会觉得有点紧张，就到处询问查资料，就知道说哦，全身麻醉呢，其实就是好像睡着了一样。当天呢，就马上做了一些检查啊，例如说有做 X 光啊，做这个抽血啊，做鼻子吸气啊，了解你的进气量、心电图等等，就直接做这些检查。检查因为是为了手术的，所以也没有什么空腹8小时那个问题。到了手术的前一天入住，这个手术它是安排的是你第一天晚上来住，然后因为之前检查都检查完了，住进来之后呢，做一些资料的填写之后，隔天就动手术这样子，再让你再住个2天。那天晚上呢，他就会给你签什么麻醉同意书啊、手术同意书这样子。所以呢，我是自己一个人住在那里，我没有家人陪，因为我太太要照顾小孩，让她带我过去之后，就让她先回去了。我想这个手术也蛮安全，我呢一个人就可以处理。再来，我来分享手术当天的情况，因为啊，在医院的安排啊都是瞬息万变的。你要动手术的当天呢，你的主治医师呢，大部分也有门诊，所以呢，主治医师呢，他门诊到一个段落的时候，他有过来看我，他就跟我说，等一下看情况，因为看手术的进程怎么样。因为我一直有跟他提，希望可以排第一刀，这样我比较好处理。你有可能会是在中午啊，12点1点就进去啊，也有可能是傍晚才进去，然后请我再等一等。那很幸运的是，我后来大概1、2点的时候就被送到手术房等了。这个等待的过程啊，其实你真的会紧张，因为呢，你是会先从你的病床被移到一个很小很小的一个台子上。我在这个预备手术台这边的时候，你会听到那些什么护理师啊、麻醉师啊，很多医生他们会聊天啊，然后他可能也会关心你一下，说：“哎，还好吗？不要紧张哈。”然后我现在要开始帮你打麻醉。然后你有没有觉得你手凉凉的啊？哦，对，我的左手好凉好凉。然后他就说叫你深呼吸，深呼吸。然后再来，你就突然间就失去意识了。这个就是全身麻醉，完全没有做梦，瞬间就在下一刻醒来的时候，是有人轻轻拍你，那你就醒过来。这边要特别强调一点，我在进行麻醉的之前呢，麻醉师有特别提醒我，他说等一下麻醉退的时候，我们会拍拍你，会叫你起床，然后你不要紧张，也不要乱动，你让身体慢慢的清醒过来，你再做动作。他这样提醒，我觉得是对我这个第一次全身麻的人是很好的提醒，因为当我醒来的时候，他轻轻拍我醒来咯，这个时候我就会记起来他刚刚告诉我的这件事情，所以呢，我就躺在那边，然后就慢慢清醒，然后慢慢去感受到身体恢复知觉。过了一会儿之后呢，他就帮你搬到病床上，然后把你推到这个留观室。其实大概不到10分钟左右，你就会慢慢清醒过来，然后他就会推你回病房了。
然后这时候你的头只会稍微昏昏的，然后他会一直跟你讲说你要几个小时之后才可以进食。所以对我来讲呢，就是手术完就好像睡了一觉，马上就醒过来了。再来最重要的，其实这些过程呢，你只是紧张，但是其实都会很顺利，没有太大的问题。再来比较大的问题是在术后恢复的部分，整个流程呢最辛苦的时间点大概就是手术后的当天会是最辛苦的，因为呢，你手术完之后呢，你的鼻子啊会像是被它打一拳一样，会很肿很胀，然后它会在里面呢塞2个棉花去阻止那个流血，所以你会觉得你很难呼吸，你都只能用嘴巴呼吸。然后我记得那时候我大概是可能例如说是3、4点清醒过来，我在中午动的手术，他就告诉你要晚上大概好像是7、8点才可以进食，中间有3、4个小时要熬过去，你要等麻药退，麻药没有退，你不能吃东西，他怕你会吐。哦，所以你就很塞，很不舒服，非常不舒服，感觉就吸不到空气，你就要一直用嘴巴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怎么办呢？我的做法就是呢，我就要转移注意力，所以我就追剧。建议你可以带平板电脑去，不要用手机，手机眼睛比较累。所以我就透过追剧呢，去撑过这段时间。我先来讲一下，当我们出院之后呢，大概还有1个月左右要好好的休息，你还有一个要恢复的时间。所以呢，你这段时间呢，你所有的运动要暂停，你就是好好吃、好好睡，赶快让它恢复。刚刚我们讲第1天是不是很辛苦？所以你一定要准备那个很滋润的护唇膏。你没有吃东西，你就要一直涂护唇膏在你的嘴巴上，因为你用嘴巴呼吸会很难受，会很干。护唇膏是我觉得非常好用的，一直涂，然后涂的厚厚的，你就不会觉得那么干，因为你术后是连水都不能喝，那个前面那个几个小时，你一定要住单人房，你不要省那个钱，说我住双人房就好啦，那个没什么小手术。其实因为耳鼻喉科的病人每一个都打呼或者什么问题都很多，所以既然你要来动这个手术，就是要为了你未来的畅通恢复嘛，我建议不用省这个钱，单人房呢让你好好的休息。要入住的前1天的准备食物也很重要，我建议你多买一些冷食。喝的饮料，到医院呢就先把它冰起来。我那个时候准备了什么？例如说果冻、布丁、木瓜牛奶等等，就是一些冰的饮料、冰的食物。当你能够进食之后，你一开始的时候，其实鼻子塞住，它会牵动，它是很不舒服的。这个时候，我建议你多喝流质的饮料，或者像布丁这种比较软烂的东西去吃，会比较舒服。等你后面呢，过了1、2天，它会帮你把棉花拆掉之后，你会比较顺的那个时候，你再去吃那些比较需要咬的东西。这个时候就买了2、3天份的什么果冻那些就是流质的冰的东西，我记得要冰在那个医院的冰箱里面。再来呢，就是冰敷很重要。我看很多人对于冰敷这一块比较没有注意，你就先上网去找像这种冰敷袋，买1个就好，不用买到2个，1个就够。这种袋子呢，它的前面的开口可以打开，那你可以直接到医院里面的那个制冰机那边直接就摇，然后就可以装得满满，因为它范围很大，大概手掌那么大，你这样就直接冰在鼻子上，就会消肿，舒服很多。我看有些人他在用塑胶袋，我觉得有点太克难，你就买这个，而且你的冰袋只要不冰了，马上就去制冰室，马上就挖，马上再冰，完全可以无缝接轨，很方便。再来就是我这一次呢，有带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旅行用颈枕，就是坐飞机的人在用的这个颈枕，你把它套在脖子上，因为你一开始要睡觉的时候超级难睡，根本没有办法躺着睡，鼻子都塞住了。比如说我们本来坐在床上，假设是这样子好了，你真的要睡的时候，你大概前1、2天你要睡，大概也只能这样，你根本没办法躺下去。所以这时候你有这个脖枕呢，你就可以撑住你的脖子，要睡就会好很多。好，那我这个手术是在今年大概过年前动的。那现在已经5月，等于说已经过了3个月左右的时间。那目前的情况呢，就是没有后遗症。然后呢，我也有固定用那个大医院开的那个鼻喷剂，那个是医生说你要保养，你避免复发一定要用的，就是还要再复诊。你一开始的时候，你可能每2周就要复诊一次，他要检查你鼻子的状态，确认你复原的状况，然后给你吃这个消炎药等等。然后慢慢的随着你回医院，然后帮你慢慢清掉里面的东西之后，你就会开始恢复呼吸，然后再慢慢等到它完全痊愈呢，感觉到整个生活品质有很大的改善。这个东西就是你以前鼻塞是可能随时都在塞，因为它就是一个弯曲的轨道就卡住了，就很像一个水管塞住了，它就是不通嘛。
嘛。当它把它弄畅通比较直的时候，你就会感觉到你的呼吸和你的体力呢，就会慢慢到了另外一个不一样的状态。那我刚刚讲，你一定要喷大医院开的鼻喷剂，你不要去买药局的，它两个是完全不同的成分。我还听护理师说，你如果喷那种什么药局买的，可能还会复发，听得我都吓死了。因为你一般在大医院，它开给你那个是好像有微量类固醇，要用那一种的才能够维持鼻子。一般动这个手术呢，它除了把你这个鼻中隔处理之外，一般我们这个下鼻甲这附近也会是塞住的，所以一般它会两个手术是一并处理。那如果只有处理下鼻甲，因为你过敏啊，造成它什么肥大啊，里面的肉肥大，这种手术呢，复发的几率比较高。如果你是动鼻中隔，因为它是软骨的一个形成的过程，这种的复发几率会低一些，但不是说不可能复发。你去网络上查，一定会常常听到很多人讲，他们在早期动手术的人都遇到通鼻症这个问题。其实这个通鼻症的问题，我去查资料，他是讲说，那是因为呢，在帮你清这个鼻子的那个鼻甲的时候，清得太干净。我们这个鼻子要呼吸，它是有一个通道的过程，你才会感觉到气流的流动，然后经过脑部的那个感觉。如果他把它切干净，你就没有那个流动，你就会觉得很奇怪。目前的情况是没有这个状态。那现在的情况就是说，我的过敏并没有完全解决，但是有比较好一些，然后鼻塞也还是会，而且我更能够感觉到我现在鼻子是塞住了，我随时就可以感觉到我现在今天鼻子比较不通，比较塞，然后我就清一下，把鼻屎清出来什么的，鼻涕清出来，马上就吸到畅通的空气。所以大多数的时候，我觉得我的鼻子是到了一种以前我从来没有想到的状态。好，再来我要分享的是保险理赔的部分。这个部分有一些细节，我建议你如果想要动这个手术的人要特别注意。你在出院的时候一定要记得跟医院申请医疗费用明细表这个东西。医疗费用明细表就是你所有的在这个住院的过程的每一条细项，到底花了什么钱，花在哪里，用了什么东西，全部都会写得很清楚，而且费用也不多，可能一张100块、50块什么的。我就建议你可以申请个2份或3份。保险使用还有你自己留存，你的诊断证明啊，现在医生大部分都很有经验，但是建议你还是稍微注意一下，你有没有写到你所有自费医材的清单，这个也很重要，因为会影响到你的理赔。然后你回诊，就是你动完手术是不是要回诊，那些收据，最后呢再分享我的整个自费的选择的项目跟花费给你参考。我现在就来讲。同意书的自费项目哈，它有一个鼻用手术的注水管，好像说是什么冷却刀头的，我去查什么避免你的鼻子灼伤，然后一个什么非旋转鼻窦手术的切割刀，就是所谓的微创旋转刀之类的东西。那这个是医生说他一定会用到的哦，大概9000多块。然后再来呢，黑色这个是你可以自己自由选的哦，例如说这个叫什么高级止血棉。止血胶这个两个加起来就可能要35800，那我把这个两个加起来，就这边光是自费的医材的部分就45000，然后往下跳一下，住院的部分我是住单人房，它是5000块3天，我最后出院的时候花的费用是63200块。那减掉这个45190啊，整个手术的杂费包含3天的住院啊，是18618，也是我那时候要动手术之前，我一直在那麻醉费、手术费又怎么算，要多少钱？那看起来健保都给付了大部分的金额了。63201呢，没有算到我后来复诊，有一些人可能每次复诊花个500啊、600啊，前后复诊也有3、4次吧。我的实支实付的保险呢，全部几乎都理赔了。那最后我一个总结就是说，如果你跟我有一样的困扰，建议你可以考虑，尤其你如果有保险的话，我更建议你可以考虑这个手术。我只会后悔我没有早一点动这个手术。那如果你对于是哪一个医院啊、哪一个医师有兴趣，你再留言告诉我，我再分享给我。有一个心里的话是这样，就是说我们为什么总是习惯忍受一个习以为常的痛苦，却对于改变现状的行动犹豫不决？这是我也想要问你，也是对我自己的一个疑问。